在这个村里面已经住了有5、6年了，就在这边住。有人问你们跟这个邻里关系怎么样？说实话啊，我只见过这边几家这几个人，像左边这个邻居，我都不知道长什么样子，然后上面那个邻居也不知道长什么样子，这边那个家这边那边不是空的房子吗？都不知道那个主人长什么样子，5年都不知道邻居长什么样子。但是最近发生了一件事情啊，因为我不是天天在我家2楼直播嘛，每天早上在我家2楼直播，可能就是这段时间才开始的，可能时间就是声音太大了一点，因为直播的时候需要激情嘛，因为我就是不是播我这个大号，是播我那个小号，声音太大了一点啊。你们看一下，就是这样的，我家2楼是别人家的1楼啊，然后而且离得特别近，就是我在那个房间里面直播，所以就离得特别近，就会吵到别人嘛，声音如果大的情况下。有人说你就自己家住自己家独栋的那个小洋楼，还管别人嫌你吵不吵闹不闹的，自己家过自己家的呗。那在日本就不行，就是会吵到别人嘛。像我们刚开始来这边买了房子住下来了之后，要买那个就是小礼物，就是一般拿毛巾什么的，每家每户去拜访，左邻右舍全部要拜访，就是我第一次搬到这边打扰了什么什么什么的，这就是一个规矩嘛。我都不知道他长什么样子。然后那天我直播的时候声音太大了，上面那个邻居嘛，他就把窗户打开，然后我看到他了，因为天气特别热，我就是打开窗户直播的嘛。后来呢，他就一看我就特别着急，我就把窗户啪的一声关了。这个动作就给日本人产生了这个疑虑，就说这家人怎么回事？这个女的怎么回事？天天早上叽里呱啦叽里呱啦，是不是跟她这个对象跟她老公产生了这个误会？而且这个他们一直说的这个中国话我又听不懂，叽里呱啦叽里呱啦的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而且就特别吵的，像日本人说你这是五路赛。还有一天就是这边附近每一段时间都要就是集合，因为有一次这边发生了山体滑坡，隔一段时间这个大喇叭那个前面大喇叭就喊集合了，我们要讲这个安全知识了。然后有一天就是打工仔集合过去之后啊，那个后面的那个邻居是2家啊，等于说我得罪了2家人，2家的那个人就问你跟你媳妇儿是怎么回事？你跟你媳妇儿是怎么回事？是吵架了吗？你媳妇儿是干什么工作的？怎么在这里叽里呱啦了？叽里呱啦了，早上那么早就开始说那个话我也听不懂。然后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就问我家是不是有家庭矛盾这个那个的。然后我老公就给他解释了，就是我是干直播带货的，就把这个事情给他们解释清楚之后，他们又觉得原来是这样子，那我们就放心了。其实我跟你说，就是好多人就说日本人不八卦不什么的，其实。就像咱们中国人，就是国内人，或者就是八卦的话，就直接当着你面说，或者是，也就是不避讳什么，就是直接说。但是日本人就是关起来门，在家里面嘚啵你，就是讨论你一家人这怎么，这个女的，这个一家人，这中国人在这个地方怎么这么没有礼貌，怎么这么那个五路赛，怎么这么吵，在家里面干什么呢？嘚啵，就干什么工作呢？他们就会在私底下议论你，然后这不就产生误会了吗？后来我一听打工仔这么跟我一说，我说这不行，这我们就是给中国人丢脸了嘛。有什么错误我也是不知道，我也是初来乍到，我打扰到你们了，我就拿点东西，因为我家里不是那个美妆护肤的东西特别多嘛，然后就一样拿一点去他们家登门道歉，然后带着孩子去，因为这样的话缓解尴尬，小孩毕竟可爱一点嘛。带到楼上去，先拜访了一家人，就跟他说那个我们是干什么工作的，为什么那么说话这个那个的。然后他是他家老公出来的嘛，他媳妇儿因为他媳妇儿是当事人，打开窗户看我，然后我啪的一下把窗户关上，他媳妇儿就始终就不出来，就可能对我们有偏见嘛。她老公还特别逗，就说你们这中国大网红挣钱，我们在电视上都看过，都有新闻报道过，1分钟能挣几千万，你是不是那样的？我说我才不是，我们就是一个小主播，小打小闹的，闹着玩的。然后他媳妇儿始终都不出来，我们就把东西聊了几句，然后就把东西放下了。然后她老公也说那也没事儿，我说我们以后会注意的。然后我们再安点那个隔音的那个海绵什么的，就也是说话声音注意一点。后来我们就回家了。回家之后过一会儿，她老公还有她媳妇儿就拿着东西就回来了，又敲我家门，当当当。她媳妇儿就说我不要你家东西，我不要你东西，要了你的东西我就会受这个约束，
是不是我要了你的东西之后，你以后就哒哒的说话？我就是叫中国有一句话，就是拿人手短，对吧？吃人嘴短，就是我不要你这些东西，你拿走吧。那个事情说清楚了就好了。后来我就说啊，没事，我这些东西都是就是也没有花什么钱的，你不要有什么心理负担，你也不要有什么压力。他说你那一天把门啪的一下关起来，我以为是对我们有什么意见或者是怎么回事，是不是我们开门看你之后你就是特别生气把门关上？我说不是，就是当时直播特别着急，就给他解释清楚了嘛，这一系列的给他解释清楚了，然后就是也说保证我们以后就是你早上几点起来呀？我声音小一点呀，就跟他说我们会注意的，然后我们就是在做一些措施，避免打扰大家，就是这样跟他解释清楚，然后他突然对态度就转变了，他说啊，这你们两口子还挺有素质，还挺有这个态度还挺好的，跟我想象的不一样。一般我想象的话就是中国人就挺吵挺闹的。我说，然后他说你们这态度还挺好的，然后还给我们解释清楚了，就是挺考虑我们的这个感受的，就觉得就对我们就是另外一个看法了嘛。然后他互相跟我老公换了这个 Line 嘛，换了这个微信嘛，就是像日本的这个微信，就是等于说也就是说从此之后就认识了。我也是5年第一次见到这个女主人跟男主人长什么样子。他们也说啊，你们家有小孩确实很吵，没事，我们以前也是有小孩过来的，小孩现在都考大学了，等等等等。其实就是这样的。你在这边，比如说你跟日本人之间产生了什么误会，咱们就是真诚给他们就是就是说道歉，或者是真诚的给他们就是说把这个事情说清楚了。其实日本人也不是那种不近人情的，就会大家说开了，大家都知道，然后他们是真的不会随便要什么东西。像这边收礼啊送礼啊真的是很难送出去，最后他也要了，就是说以后有什么我家有什么事情也可以找他们帮忙。这是我们之间的邻里关系哈。我再给你们八卦一下，我们这边有2家邻里关系出的特别奇怪的啊。我们这邻里关系算是处的比较好的，这边2家邻里关系直接把警察喊过来了。事情就是这样的，这个大姐呢，她经常一个人在家，她老公和儿子经常不在家。隔壁呢那个单身大叔就可能就是精神有点毛病，有点问题，经常无缘无故就自己跑到别人家院子里，像咱们国内跑到别人家院子里都是正常的事，但是在日本你这就是属于骚扰了。这个大姐都报了好几次警了，把警察喊过来，但是呢也处理不了，她没办法把自己家那个车库弄上那个布给她拦住，让这个大爷看不到她家里面是什么样子的。这就是隐私，日本人特别注重隐私。这个大爷呢也确实奇怪，自己白天在家里面把车打着，然后把车里面放着音乐，自己在这外面，也不知道是精神问题呢还是什么，反正他也没结婚没要孩子，他自己买的这个房子在这里。这边这个女主人还有一次敲我家门，特意的叮嘱我说这个男的可能是个变态，有毛病，让我千万注意一下，他经常会跑到人家家里面。这样对比起来，我还是觉得在咱们国内居住的这个邻里关系更融洽，互相帮助，互相看看孩子，互相送点吃的那个的，这样的话更显得热情，对吧？所以就是在日本并没有什么邻里关系什么融洽呀，你来我家做客，我来你家吃顿饭这种的，我给你送个东西，送个这个那个的，他们就是互相筑成邻居，基本上是相互不往来不来往的。就是所以说我们在这边基本上也就是没有什么朋友，也没有什么邻居这个那个的，可能几年都见不到一次面。你们觉得日本这样的居住环境会不会让你崩溃？我们可以打在公屏上或者是评论区，我们相互探讨一下呀。